回到何必煮饭，今天我们来到一个特别的地方，来找一位特别的好兄弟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嗨，好久不见，吃饱了吗？这是我的好兄弟，剧场新锐导演郭峰。我们看他今天会卡几次。完了，大家都知道你很会 NG 了。好，我们今天来看看专业的剧场导演都吃一些什么东西呢？专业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在剧场里面非常重视流程，是然后重视流程之外呢，工具很重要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们今天要进厨房嘛，来光。我觉得应该蛮好看的啦，我精挑细选的啦，部位都有搭到，非常好非常好。你有试过就是做菜的时候啊，会有点就是心痒痒的吗？我刚刚不是痒痒的。阿格尬意这一位吗？你今天要来干嘛？我就看着冰箱有什么我就煮什么。我今天本来想要挑战你会不会成为这个节目上让最多据点的人，好歹也拍了四集。OK， 四集，所以意思是今天不会据点。爸是录了四集了，还据点。我们看冰箱，看冰箱，看冰箱吗？看冰箱可以吗？那如果不给你看怎么办？第二个，我好想算哦，我真的好想算有几个据点。快让我拍，快让你拍，我考虑一下。你刚刚威胁我，我没有啊。好了，我们看冰箱。刚刚算不算据点？好了，我跟你说，剧场其实真的很辛苦，对不对？我把你的台词讲掉了。第四个，我们都吃。便当嘛，听说便当是剧场的精神，便当很重要。我为大家介绍我平常吃的。对，我们这次真的要吃土了吗？我知道真的很辛苦，但那我们加点菜。好，我们加点菜。好，加点菜。对，营养均衡很重要吧。哇呜，还要吃树叶吗？有没有正常的便当啊？哦，正常便当哦，有啦有啦有啦，真的从剧场带回来的啦。这是鸡腿，对，就用这个便当来变出一道料理吧，八种菜变成一个料理。好，那交给你喽，哦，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我们怎么样？据点来吗？来，来去哪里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是这个人。他说来的，对不起，我是被 Q 的，还是你要哪一种来？这一种。导演很想被阿何必东轰。欢迎来到深夜食堂。上菜。上菜了。这什么？这是剧团导演专属。你坐好，你坐好再说。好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因为你里面有两个便当，刚好一个是鸡腿便当，然后一个是鲸鱼便当。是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把它做成鲜鱼鸡粒炒饭，因为你们常常吃土嘛。哦，对。对，所以我不要说出来这种事情就算了。应景一下，应景。哦，应景一下。对对对对，上面这个是肉松的部分哦，土的部分，对，土的部分，哦，然后你越深卷呢，就会有更丰富的。要卷到哪里去？用这个花盆吃，会不会真的有吃土的即视感？这土也太好吃了吧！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好烫，好烫，希望你好好吃。好吃的土，好，我吃土，好啦，大成功，何必煮？你要不要自己讲啊？哎，那你就帮我把这个全部分类，就是把它分开，这样我才有办法弄。用对对对，什么分？就那一根啊？哪一根？我手中这一根吗？那个黄的啊？是不是？我来，那你把这根拿好。